这6种食物不能长期放在冰箱里面了，尤其是最后一种，不然对我们的身体非常的不友好。有兴趣的朋友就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，每天学一点生活小知识，让你吃得更健康。现在我们很多朋友买回来的蔬菜还是水果都是往冰箱里面一放，其实有很多的蔬菜是不能直接放到冰箱里面的，因为有的蔬菜放进冰箱里面不但起不到保鲜的作用，而且还可以加快变质的速度。这要是我们长期吃这种变质的蔬菜，对身体非常的不好。那么今天我就把这6种蔬菜和水果不能放进冰箱的种类分享给大家。那么首先第一种就是西红柿，我相信很多朋友把西红柿都是放进冰箱里面的。其实西红柿放到冰箱里面非常容易变质。如果说你的西红柿放进冰箱里面不变质的话，那说明西红柿肯定是有问题的，很大可能商家给它喷上了防腐剂。像正常的西红柿放到冰箱里面，它的营养流失的速度也非常的快，而且要不了2天也就变质了，而且西红柿里面还会产生霉菌，这要是吃进咱们的肚子里非常的不好。然后第2个种类就是大葱还有小葱，这个放进冰箱里面也是非常容易发黄的，用不了1天，小葱的叶子马上就变黄了，而且还非常的容易腐烂，所以小葱咱们也是尽量少买一点，不要存到冰箱里面放得太久。然后第3种就是现在大量上市的葡萄，像葡萄直接放到冰箱里面，它的水分也是流失的非常快，而且腐烂的速度也是特别的快，可能买回来完好无损的葡萄掉落的全是碎碎散散的，而且葡萄变质发酸发软之后，如果不小心吃进肚子里，那非常容易拉肚子，所以葡萄也是不建议放进冰箱里面保存的。然后第4种也是水果，就是香蕉。香蕉很多朋友都知道是不能放进冰箱保存的，因为香蕉它属于热带水果，如果说把香蕉放进低温的环境，它非常容易产生黑色斑点，而且香蕉的内部也非常容易腐烂，这要是不小心吃进咱们的肚子里，小则拉肚子，大则食物中毒，所以香蕉是不建议放到冰箱里面保存的。接着第4种食材就是大蒜，其实这点常识咱们还是有的，大蒜一般是放到干燥的地方，如果说把大蒜放到冰箱里面，它非常的容易发软变黑，而且特别容易长霉，所以大蒜是不能放进冰箱里面的。然后最后一种食物就是蜂蜜，其实蜂蜜是不能放进冰箱里面保存的，我相信很多朋友都是把蜂蜜直接放到冰箱里面保存，其实这个做法是错误的。虽然说把蜂蜜放到冰箱里面它不会变质，但是蜂蜜非常的容易凝固，如果说你的蜂蜜放到冰箱里面不凝固，那很可能你买到的是假蜂蜜。专业人士透露，其实蜂蜜它的营养价值最高的状态不是凝固的状态，而是流动的时候，所以平时保存蜂蜜的时候不用放到冰箱，直接放到干燥阴凉处就可以了。真正的土蜂蜜放到外面几年都不会变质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这6种食物不能放进冰箱的知识点。要是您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帮忙点赞转发出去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